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原来空嘴报纸，台语安尼写，空嘴报纸。空口说白话，也就是说话没有凭据，台语就是空嘴报纸。你安尼空嘴报纸，提不出证据，实在让人无法度相信。啊，人哦，都爱假想假做。那总是安尼，举眉转头路，天光无半步，空嘴报纸永远都未出头天。空嘴报纸的空嘴，除了空口说白话，华语的伤口，台语嘛翻作空嘴。伊骑车累残，脚头乌路加空，加在空嘴无大。脚头乌就是膝盖，路加空就是擦伤，加在就是幸亏还好。啊，加在台语安尼写哦。卡头乌路加空，加在空嘴无大。啊，有一句俗语，细空的唔补，大空的叫苦。意思就是讲要防患于未然。今仔日的台语字，空嘴报纸实在真趣味。